团长，寻香找过我了。寻香找你了？对，他说他要跟我合作寻宝，我就说自己是解放军内部的奸细，他已经相信我了。团长，不如咱们就来个将计就计，把土匪引下山来，既能找到宝藏，又能将土匪一网打尽。真是个好消息啊！你这个计划很好，我们一定全力配合。好。哎，赵凡山，你眼睛瞪那么大干嘛？嗯，原来就挺大的呀。墩子，你牙呢？嗯，在这儿呢。你们俩身后挡什么呢？啊，没有啊，李正，没有啊。哎，告诉你没有啊。是呀。哦，团长，那我先走了。嗯。哎，人呢？啊。好，我批准你的计划。寻宝和攻山齐头并进，一定要挖出内部奸细来。怎么样，团长？命令下来了，集合部队，准备攻山。好，就等这一天了。是。怎么，准备攻山了？嗯。你看看这个，能派上用场吗？什么呀？看看，这是我安排女兵们从土匪口中打听到的莽修山的秘密火力布置图。我把山上所有的火力点都在地图上标注清楚了。太好了，实在是太好了。寻香，你这个火力分布图啊，能让我的战士们少多大的伤亡？杨仲，那你们攻山的时候也不能掉以轻心。我听说杨进宝在莽修山经营了很多年，有很多的火力布置点我也不太清楚，你们一定要多加小心。我知道。跟你说啊，这打仗哪有不死人的，这仗是非打不可。哎，寻香，我没法跟别人说，其实现在攻山不是最好的时机。如果说杨毅能下山寻宝，机会就来了。杨毅一下山，兵力分散了，守卫难顾啊。我这边派队人攻上莽修山，另外派一队人协助他们拿到宝藏。可是你说杨毅，他怎么才能下山呢？报告。哎，你干嘛呀？又没别人，你用得着这么正式吗？吓我一跳。来，走。那个，我有一个想法。你得先答应我，必须答应我，我才能把这个办法告诉你。说吧。你不许反悔啊。行，不反悔，说吧。我觉得如果跟杨毅说我已经跟你和好了，他就会拿我当他的挡箭牌，这样的话他一定会下山寻宝，到那个时候你们的机会就来了。这倒真是一个办法。不行。嗯，真不行，你太危险了。有啥不行啊？你刚刚不都答应我了吗？不是我答应你，我答应你，你也不能拿自己的命去冒险吧。杨仲，你知道我现在最大的心愿是什么吗？就是把你们解放军内部那些奸细揪出来，因为他们一直都在背后给你捣乱，现在是最好的时机。再说我们这么多的风风浪浪都过来了，还怕这个小河沟啊？又不是生离死别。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儿的。嗯，你好好研究一下这个图，我先走了。
云香。死不了，等着你娶我呢。风萧萧兮易随寒，作死一去兮不复还。哎呀，墩子呀，这就叫儿女情长，咱团长气短呀！啊，儿女气短呀！团长，莽秀山，桂溪村。桂溪村啊，寻香就是这个村的。团长，想寻香了吧？我看是你想寻香了吧？一天到晚你寻香寻香的，你烦不烦？团长，啊，团长，你找我？我找你。我们得到确切的消息，杨毅要动手了。杨毅下山，他是来挖宝藏？对，我是这么想啊。我们正好趁着莽秀山土匪寻找宝藏的时间，打上山去，打他一个措手不及。团长，好计谋，好计谋啊！我们攻山，阻止了土匪下山挖宝，间接的保护了文物啊！嘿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你就别夸我了，你有什么建议吗？哦，我没什么建议，军事上听您指挥。我是这么想，现在咱们攻上莽秀山，截住下山寻宝的土匪，这是两条路线。打莽秀山，我来；截住下山挖宝土匪寻找宝藏的这个工作，交给你来完成。好，团长，没问题，保证完成任务。这个工作由你来负责，也是刘政委的意思。哦。好啊，团长，那咱们就分头行动，争取把土匪一网打尽，保护国家文物，为民除害。你来看，这莽秀山的地形啊，错综复杂。二当家的，哦，寻香，怎么样？哟，你看我这屁股有多欠！当家的，您坐，坐坐坐坐。哎，也是哈，曾经都是你坐过的，习惯了吗？哎，行了，我们不说这个了。机会来了，我们可以开始寻宝了。大当家的。你想啊，现在山下的解放军盯咱们盯得这么紧，就像狗盯着骨头一样。我觉得咱们这次贸然下山，有可能山寨会保不住。二当家的，这个你放心，我早就想到解决的办法了。什么办法？寻香，这封信是我哥写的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如果这封是我哥写的，那我之前捡到的那封是怎么回事？二当家的，你看，这白纸黑字上写的可是杨忠啊！我也有点纳闷，之前你给我的那封信到底是谁写的呢？难道也是杨忠？行了，之前的那封信咱们也不讨论了。哎，也许只有天知道吧。天知道，天知道。二当家的，
你看完这封信，心里应该明白了吧？杨忠对我还是念念不忘的，他不会攻山。如果他一旦要攻山，你可以跟他说，要把我给杀了。大当家的，这可万万使不得。你让我杨毅做什么都行，就是这事儿不行，我不能做这伤害你的事儿啊。哎，二当家的，我这样做也只是为了保证山寨的安全，跟杨忠只是说说而已。他想套住你这头狼，却舍不得我这个孩子啊。大当家的说的对，这样，我现在就派人把消息给散出去啊。哎，二当家的，先别着急呀，咱们什么时候开始寻宝，这个时间还没有定下来呢。可是，大当家的，真正的熊皮谷不在咱们手里头，我觉得现在说什么都是白搭。可是过了这个村儿，可就没有这个店了。那就住野店呢。野。哦，对了，咱们干嘛非得住店？你想想。哎，真是啊，好好的山洞不住，住什么野店啊？杨毅会想办法与王昆山联系好这件事，我不能心急。大哥，时机已经到了，这次我们该动手了吧？那我跟王昆山那边的关系该怎么处理呢？王昆山这个人是个爱财不要命的主，拿着我的熊皮大鼓是想置我于死地呀。他就是不相信你。我跟王昆山现在这盘棋已经下死了，而他一直把我当成最大的敌手。如果这样下去，是一定会两败俱伤的，除非有什么绝招让他彻底控制部队。你说吴耀祖呢？大当家的，我进来了。进来吧。大当家的，是我。好，是二当家的。哟，大当家的，你说，这之前咱们是肝胆相照，你看，现在是心有灵犀。哦，是这样。现在马上就要大寒了，按照咱们山上的规矩，大寒节气，这女人必须要带新的发簪，否则就会有血光之灾。是吗？哎，这也太迷信了吧！你还真就别不信。哎，以前呢，就是因为有女人不听话，没带新发簪，这就从山崖上摔下去了，那叫一个惨呐，摔得连亲娘都不认得了。我说寻香啊，我不管你信不信，总之你这次必须得听我的。你要是不答应，那好，那我就不吃饭了。好，好，我谢谢二当家的一片苦心。那好，我就先出去了，记得带。你不给我亲手带上？大当家的，这
山上啊，人多嘴杂，我怕又让朱二那个醋坛子给知道了不好。啊，也是。那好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又来这一套，好，我倒要看看你到底要耍什么花样。吴耀祖啊，你说说，在这山上我对你怎么样？珠儿，这还用说吗？你对我是太好了。那好，有件事你得帮帮我。你说，没问题。我听说杨毅送给寻香一个簪子。哟，我想请你去看看到底有没有这么回事儿。哦，没问题。珠儿，这话说回来了，你和杨毅再怎么地，那也不可能吧。吴耀祖，看来你是不想帮这个忙了。啊，不不不不，珠儿，哎呀，你说的话我还能不办吗？我这就去啊，你等着。这个手放在头上啊，别偷懒啊。嗯，来，还有最后三十个。你们俩怎么回事啊？一不留神就偷懒，赶紧往上爬。哎，你看，你看。在他头上，动作快一点啊！怎么回事啊？打起精神来！早上没吃饱饭是不是啊？谁？珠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问你，这是谁送给你的？啊，杨毅啊，杨毅送给你的，一定是你勾引他的吧？今天我一定要杀掉你这个狐狸精！住手！珠儿，给我放下！想干什么？啊，寻香可是咱们大当家的，你用枪指着他，就是以下犯上。按照山上的规矩，我现在就能毙了你。我问你，这是不是你们的定情信物？这山上有他没我，要真把我给惹火了，我连你一起都收拾了，让你知道我珠儿也不是吃素的猪。住口！满房，哎，把他给我拖走！你拖走！拖走了，走吧，珠儿姐。杨毅，无法无天了你，我看。把我放开，混蛋，混蛋！寻香啊，不，大当家的，你看，真是对不住啊。啊，哎，这真是好心办了坏事。其实啊，这珠儿你也别怪他。他这个人脾气大，心眼小，爱吃醋。我回去管教他去。二当家的，回去好好管教管教你们家女人，别再让这些兄弟们看笑话。那是那是。哎，对了，大当家的，这个该带还得带。我现在回去管教管教他，啊，别生气。果然，杨毅送给我这个簪子里面有文章。开始窝里斗了，也许干掉了杨毅，再也用不着我来费手脚了。太好了，我看这次杨毅算是走到头了，就是走到头了。哎呦，啊，谁啊？我珠儿。哎呦，这快快快，找个地方躲起来，快！我藏哪里啊？啊，床底下。哎呀，快躲起来！底下，躲起来！开门，是我，珠儿。啊，来了。好，珠儿。哎，珠儿。你这是干什么？我心里难过，来，陪我喝点。哎，珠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
你的事我听吴耀祖说了，为了杨毅这种负心汉，你这样做不值啊。你这是你干什么呀？你这是你这么喝酒是糟蹋自己的身体知道吗？杨毅，杨毅他真的变心了。我抢不过那个狐狸精，我抢不过他，我不能杀了他吗？我要杀了这对狗男女。哎，人为情伤真是太可怜了。周儿，我很同情你，别的我不敢保证，你要想杀了这对狗男女，我倒是可以帮你。好主意。珠儿，这是我妈留给我的，老太太在临终的时候说这是给她未来的儿媳妇的，我把它留给你了。你这是？珠儿，现在寻宝已经到了关键的时候，为了我们的将来，我们能掌控的事情越多对我们越有利，你知道吗？嗯。既然现在杨毅已经抛弃了你，你就应该当机立断的回去，立刻找机会把杨毅给杀掉。等拿到了鼓槌，找到了宝藏之后，我一定会帮你把寻香杀掉，替你出气。到时候我们俩就可以远走高飞了。说实话，杨毅从来就没有对我这么好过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把那个负心汉给干掉，你要相信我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嗯，走吧。珠儿，我说你带我到这个地方干嘛？哎，二当家的，二当家的，杨毅，吃里扒外，要把我们卖给解放军，现在被我给杀了，以后山上我说了算，谁要是不服，他就是榜样。你胡说！二当家的不会出卖我们，是你杀二当家的家的。还有谁不服？走，跟我回山。杨毅被我杀了，现在山上我说了算。好，这个杨毅真是罪有应得呀。对了，这件事情不能让寻香知道，他一直以为是杨毅守着山寨。好，我会保守秘密的，那你赶紧回去准备吧。哎，谁啊？王干事，是我，黑象。黑象，这么晚了，
找我有什么事啊？王干事，我有要紧的事儿要跟你说。好，来，坐坐。王干事，我觉得你才是我们莽秀山、莽秀镇真正的大当家。我黑翔最佩服你这样的男人。黑翔，来来来，坐坐坐。你这话是从何说起啊？王干事，我为了寻香，不死也脱了层皮。可是结果呢？寻香要把宝藏交给杨毅，而且他心里只爱那个杨忠。我作为一个男人，我觉得不值。哎呀，好啊，浪子回头金不换呀！啊，终于想明白了。哎呀，你说说，你想怎么行动？我决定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黑象要为王干事看脑壳撒狗血。哎，是撒热血啊，撒热血。哎，这是那个鼓槌，今天我就把它交给你。鼓槌？原来我的鼓槌让你给偷了啊！你良心被狗吃了吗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？都是自己兄弟，何必为了一只鼓槌，这不依不饶的吗？一个男人能为你这样，都豁出去了，这可谓是用心良苦啊！什么用心良苦？我看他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寻香，你可以杀了我，可是你不能侮辱我。我黑香在你心里就这么下贱吗？我没杀你已经算是便宜你了，你还跟我说这种话啊？你居然还把鼓槌背着我给别人！王干事，上次为了救黑猿，寻香之时我打昏了你。我现在是明白了，我黑象沾不了女人。你有熊皮骨，我有骨锤，咱们才是宝藏真正的主人。黑象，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你呀，不要为难啊。这可是寻香的传家之宝，我看还是物归原主吧，啊！我算是看清你了，王干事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好不容易才偷出来的鼓槌，你怎么又给他了？哎，你想，寻香可是我们找到宝藏的关键人物，我们现在拿着鼓槌也没用，先把鼓槌给他，没关系，你明白吗？啊，对。只有寻香才知道用什么鼓点去敲那个熊皮鼓，这样黑猿才会带我们去找那个宝藏。对呀，大丈夫能屈能伸嘛！啊，你回去好好哄哄寻香，说两句好话，不会死人的。好，还是王干事是个明白人。嗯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好，走吧。好。这几个人可靠吗？绝对可靠。你能保证所有的事情都能顺利完成吗？那个杨忠还有赵翻身不会又杀出来吧？你觉得我是吃干饭的？没有这金刚钻，我也不敢揽这瓷器活啊。哎，熊皮骨呢？寻香，我跟了你这么长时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我想最后帮你完成你的心愿。做事得凭良心。行了，东西都备齐了，
咱们开始行动吧。云香，还有一只鼓槌在你那儿。怎么样引出那个难缠的黑猿？敲出那个特殊节奏的鼓点，你最拿手，就看你的了。这人算不如天算，我当初就是想把它交给你，可惜呀。是我对杨毅不放心，所以事先藏了起来。哈，哎呀，看来这都是天意呀。来吧，咱们开始吧。怎么样，寻星？赶紧吧。哎呀，别扔啊，这万一熬糖还大补嘞。古谱呢？不用了，我早就背下来了。这份古谱看上去是一首词，虽然看似是一首普通的词，实际上有特定的含义。敲打时要按照诗词的平仄区分来作为鼓点，至于这鼓点的打法，只有寻香知道。芒修山，解放军攻山了吗？怎么回事，王昆山？王干事，不会是你安排的吧？没错，这就是我安排好的调虎离山之计。啊，那边打起来，我们才有机会安心的寻找我们日思夜想的宝藏。你带你的连从正面给我强突进去。是。三连长，到。你带你的连从左翼迂回，用火力给我压制他。是。三个小时之内，必须给我拿下芒秋山。明白。王昆山，说他是相信你的话了。王昆山就是想让你死。好啊，他想让我死，我就死给他看吧。是你死的，老蒋。脾气还是改不了。想让我死，我死不干净，这不还有一口气呢吗？
好，杨毅，既然现在都这样了，咱们就应该齐心协力地找到宝藏。你给我听好了，只要你配合我们找到宝藏，就可以戴罪立功。有罪？哎，要说有罪，咱们可都有罪。不过，我杨毅最大的优点就是不记仇，小不忍则乱大谋，这个道理我懂，你也应该清楚。好，那既然这样，大家就应该不计前嫌，啊，齐心协力地寻找宝藏，共同努力，好不好？杨毅，山那边虽然是阳宫，但是我看还得做出点样子来，要是人手不够，怕是顶不住啊。到时候杨团长带着人杀回来，那我们可就前功尽弃了。哎呀，真是长了一副好嘴呀。行，我就信你一回。珠儿，带上吴耀祖回山上守着去。嗯，实在顶不住了，就赶紧撤。嗯，是吗？是吗？是吗？让我去啊？凭什么让我去啊？啊，我不去啊！吴耀祖，还有没有规矩？不是，你看这……吴耀祖，找你有话说。不是，他凭什么让我去啊？二当家的，你这招真够绝的。谁绝？你绝？知道我死了也不办个仪式什么的，还大张旗鼓的去寻宝啊？哎呀，你让你回去，这是稳住杨毅，守山只是个借口。是，我明白了。不过，那么叫包道这边那怎么办呀？哎呀，你放心，找到宝藏，我自然会除掉杨毅和寻香。我只要把宝藏上缴一成，我还可以继续在解放军里混，立功受奖。你就放心吧啊！我的底细你最清楚了，你还怕我跑了不成？行。不过，这个毛秀山能保得住吗？我都安排好了，那边也是瞎嚷嚷，不会动真格的。快回去。好，我回去。行了，咱可说好了，我等着你，赶紧去。珠儿，快过去吧。走啊。走吧。我还是那句话，我这个人大度，不跟你们计较。走，接着寻宝去。继续吧。解放军打到哪了？在定城。怕死鬼，跟我走。哎，你还在这歇着，走，给我杀回去。没完没完。阿山，到。听到什么声音没有？炮声啊！不对，你再仔细听听。有鼓声，团长，好像有鼓声。一定是寻香在敲鼓。跟大家说，中风。是。同志们，冲啊！冲！我的鼓点一定会出现的。寻香，找到宝藏，我们可都指望你了。不到最后一刻，王昆山不会暴露自己的真面目。可是万一找到宝藏，杨忠他们又赶不过来，那该怎么办？寻香，抓紧时间，让杨毅误以为已经水到渠成，务必拿到宝藏，快呀！
杨忠要是来早了，王昆山还会理直气壮的又装成好人。来早了不行，来晚了把宝藏拿走了也不行。是忠诚的，雪香。一旦我们找到了宝藏，杨团长他们从那边杀过来，时间我已经算好了，你放心吧。这个你跟杨忠的事情，我是绝对支持的。坏，他说这话什么意思？难道我要前功尽弃了？他竟然隐藏得这么深。